正确煮苹果水的方法，今天就分享一下。首先准备一个苹果，清洗干净之后对半切开，然后去掉这个苹果心，把它切成薄片，切好放一旁备用。接着准备一小节这个甘蔗，甘蔗的用料只需要100克，洗干净对半切开。接着准备100克金桔，金桔洗干净之后也是一样对半切开，然后把这3种食材全部放入锅里，加入600毫升左右纯净水，盖上盖子煮20分钟。时间到了之后打开盖子，再加入10克冰糖，苹果水就煮好了，可以止咳化痰。喜欢的朋友不妨收藏起来试一下。